大家好，我是小懒。今天开头呢，先讲个小故事啊。想象一下，村里面有2家面馆，左边这家德国面馆，老板呢叫莫大叔，他家的面做的巨难吃哦，一股子烧焦的味道，而且因为他自己做，雇的厨师天天罢工，导致他家一碗面得卖50块钱，根本没人买啊，店里面是天天亏钱。右边这家中国面馆呢，老板可能干了。起早贪黑的，面做的又劲道，料又足，一碗只要5块钱，全村人天天排队去他家吃。那这个时候莫大叔不高兴了呀，他不想着怎么把自己的面做得更好吃一点啊，也不想着怎么把这个成本降下来，他居然跑到村委会去大喊大叫。他说，经过我的严密测算，隔壁那家面馆的价格严重低估了，村委会必须得联合起来，逼着隔壁面馆把5块钱的面强行涨价到100块钱一碗，这样大家就只能来买我50块钱的面了，我店里的亏损就解决了。哎，各位，你们听听，这叫人话吗？可是就在6月20号，在布鲁塞尔的欧盟大会上，这位德国总理默茨还真就当着全欧洲的面把这个面馆笑话给当成严肃提案讲出来了。他说中国的汇率太低了，得联合西方所有国家，逼着人民币在短时间内快速升值30%。哎呦喂，逼人民币升值30%，还要拉网搞联合谈判，这剧本是不是听着特别耳熟啊？他这是要把当年的广场协议当成祖传的抢劫秘籍，打算在2026年的今天把中国当成冤大种再抢一遍呀。那为了让大伙儿明白德国人的算法到底有多阴毒，咱们得先聊聊1985年那场震惊世界的广场协议到底是怎么回事儿。2战刚结束那会儿日本作为战败国，在政治和军事上直接遭到了老美的双重阉割。但是后来远东打仗，美国呢需要日本赶紧生产军需物资，就把这个锁链给松了，允许日本恢复工业生产。这一松手不要紧啊，那日本人靠着极低的劳动力成本就直接开启了疯狂的加班模式。日本人当时的特点就是给钱就干，没日没夜，企业就是我亲爹。结果呢，直接变成了一头横扫全球的制造业哥斯拉。日本搞经济有多损呢？咱们举一个最逗的例子造船业。70年代那会儿这日本政府为了鼓励大家把这个船卖到国外去，就想了个绝招，只要你造一艘船卖给老外，政府就奖励你一个进口原糖的指标。大伙儿要知道战后的原糖那可是暴利行业啊。结果日本造船厂宁可亏本把船卖给欧美，转头靠卖白糖赚的是满嘴流油。这一套羊毛出在猪身上的操作直接把欧美的造船厂全给干倒闭了。那当时全世界的新船有1半以上全都是日本造的。这有了船，日本就开始运自己的汽车、电视机、收音机。正好赶上70年代全球石油危机，美国那些排量大的油老虎车没人敢开了，日本的丰田、本田价格便宜省油的像喝水还不容易坏，像潮水一样就涌进了美国和欧洲。这个时候呢，欧美的工人在干嘛呢？他们正在大街上闹罢工呢。意大利的汽车厂工人们为了多要点假期4万人整整罢工了33天生产线都长草了。那反观日本工人遇到危机的时候，大家居然主动跟老板说，我们要降薪，我们要跟公司共存亡。你说这怎么打呀？公平竞争，这欧美根本就不是对手到了80年代美国人和欧洲人睁开眼一看，自己家里面的电视是索尼的，骑的摩托车是本田的，甚至连衣服上的拉链都是日本的。欧美的老板们彻底疯了市场经济玩不过你，那怎么办呢？很简单，里根政府把牌坊一扔，掀桌子了。1983年，欧美开始在胡同里围堵日本车。英国下了死命令每100个买车的最多只能有11个买日本车。法国耍流氓，100个人里只准3个人买。美国更干脆一年只准进160万辆车，多一辆直接扣车。欧洲那边更绝，强行规定全欧洲一年最多卖455万台日本录像机，而且里面呢有60万台日本必须跑来欧洲建厂，雇欧洲人组装，这就是明摆着收保护费结果呢，市场硬生生腾给了欧洲厂家。可欧洲货又贵又烂，欧洲老百姓没办法只能被迫花高价买工业垃圾。
但是欧美没想到，日本企业脑子转的比猴还快，惹不起你们这帮老流氓，我换个码头总行了吧？他们一调转船头，直接冲进了咱们刚改革开放的中国市场。大伙儿可以回忆一下80、90年代结婚的顶配3大件是啥？东芝彩电、松下冰箱、本田摩托。那当年咱们街上全都被日本家电给承包了，欧美的产品连个影子都捞不着。日本货在亚洲继续疯狂的横扫，成了美欧精英眼里抠不掉的眼中钉。美国终于盘算明白了，只要这个日本技术好、成本低，光加点关税根本弄不死它必须动用终极武器，直接政治阉割，强迫他们本国货币暴涨，让他们自己把自己给跪死了。1985年的9月美国老大带着大英帝国、法国、联邦德国3个小弟在纽约的一家叫广场饭店的酒店里，把日本的大藏香烛下灯给死死堵在了一个小黑屋里。这场开会史称广场协议，但是说白了，它就是一场有预谋的胡同堵人收保护费。美国老大把一叠文件往桌上一拍，跟日本代表说：“小子，你现在太有钱了呀，弄得我很不爽。2个方案，要么你现在自废武功，把这个日元强行涨价，让你家卖的东西变贵；要么我驻扎在你们家门口那几万美军，明天可能就不太听话了，你自己看着办。”日本部长竹下登心里面太明白这文件的威力了，但是他敢不签吗？他根本不敢啊！他要是不签美国明天就能让他背后的首相内阁当场下台。于是呢，日本乖乖的跪下，把字儿给签了。字一签完呢，在几个大佬的操作下，日元在短时间内迎来了极其疯狂的暴涨。以前是1美元能换250日元，后来只能换120了。日本的工厂瞬间傻眼了，海外订单一夜之间少了一大半。那为了救活这些快要断气的工厂，日本政府就出了一个全人类历史上最蠢的昏招，疯狂印钱，把银行贷款利率降到几乎为0。他们本想让钱流入工厂，可是工厂的东西根本卖不出去，资本家也不傻呀，谁还开工厂啊？于是呢，大把的廉价热钱全部转头冲进了股市和楼市。那几年的日本就产生了一种极其荒诞的假繁荣。东京一个城市的土地价格，据说能把整个美国给买下来啊！日本暴发户拿着钞票在全世界买，把美国的大楼、好莱坞电影公司全都买下来了。全日本都在天天蹦迪觉得钱掉在地上都懒得捡。可是泡沫总有破的一天几年后，日本政府一看这楼市涨得太吓人了，突然一脚急刹车，把印钞机给停了。结果轰的一声，气球爆了。股市、楼市当场大崩盘，银行全是烂账大批老百姓和企业一夜之间倾家荡产这就是咱们经常聊的日本失去了30年。咱们总结一下广场协议它根本不是什么高端的经济学它就是美国老大的联合德国、法国几个小弟，利用手里面的枪杆子，把日本这个有钱但没枪的偏科书呆子给按在地上活活的收割了一次。而德国当年在这场抢劫里捡了天大的便宜，因为这个日本的汽车机械被干倒之后订单全落到了德国人手里，德国靠日本舒舒服服的躺赢了30年。这就不难理解为什么到了今天，当德国自己家快要揭不开锅的时候，他们的总理默茨第一时间想到的还是当年那把旧刀子。那咱们现在就得掰扯德国和欧盟今天过得这么惨，天天叫嚣着危机，真的是因为中国面馆的面卖的太便宜了吗？这简直是扯淡他们今天快要饿死100%是他们自己做出来的。咱们看看这2年欧洲的败家子操作，大伙儿当个笑话听听第一，他们家开工厂，以前呢全是靠俄罗斯提供又便宜又好使的天然气，结果呢跟着这个美国老大瞎起哄，自己亲手把俄罗斯的气管子给掐了，现在只能大老远去买美国高价的二手气，成本直接翻了几倍。还有这第二他们家里面有一帮奇葩政客，在全欧洲缺电缺的要命，工厂都快开不下去的时候，他们为了所谓的环保和爱护大自然，天天是敲锣打鼓，硬生生把自己国内好几个核电站和发电厂给炸了。那现在德国老百姓为了省电，政府甚至号召大伙洗澡的时候只洗5个部位。还有第三，
自己家里面老百姓都快吃不起饭了，政府库里面那点底子还天天大把大把的拿去送给乌克兰，还要供养大批涌进去的难民，管吃管住还管发零花钱。你看看这过着什么日子呀？结果他一扭头，看见隔壁中国的日子过得是越来越红火了，这个败家子心里不平衡了。他不想着怎么把自己家里面炸掉的发电厂盖起来反而是跑到大马路上撒泼说中国太坏了，就是因为他们太能干，生产的东西太便宜了，才让我们欧洲吃不起饭的。美国大哥，你快来替我做主啊！结果呢，董王还在那儿盘算着怎么管欧洲收保护费呢。前几天在法国开会马克龙呢还在董王耳边拼命的拱火，说总统先生你得去制止中国经济董王连理都没理他们直接把桌子一拍，说别跟老子扯淡，今年7月4号之前，你们欧洲要是还不把欠我的关税和保护费交齐，老子直接对你们欧洲发起历史最惨的贸易战。好家伙，这帮欧洲政客在咄咄逼人的美国面前乖得像猫一样，一转过头来又跑到布鲁塞尔开会，把所有的窝囊气全撒在中国身上。德国总理默茨就是在这种背景下一拍大腿，做起了逼人民币升值30%，梦回1985年的美梦。最后咱们就用最现实的逻辑来帮这位活在梦里的德国总理好好清醒清醒。为什么你这个所谓的收割计划在2026年的今天纯粹是一个天大的国际笑话呢？咱们退一万步讲就算中国面子大，答应让人民币升值30%，中国还没怎么样呢，你们欧洲自己就得先原地升天。为什么呢？因为你们欧洲人现在身上穿的、街上开的电车、工厂里面用的零件全都是中国制造的呀。人民币一旦贵了30%意味着你们去超市买的所有的中国货全部都要涨价3成以上。你们欧洲现在常年通胀，老百姓连面包都快买不起了，要是所有的生活用品再涨价个30%你们欧洲老百姓不得天天上街把你们的政协大楼给砸了？到时候你们的社会治安还要不要了？最根本最核心的一点莫茨总理，你睁大眼睛看看，2026年的中国绝对不是1985年的日本。1985年的日本它没有国防自主权，但是今天的中国是一个拥有完整主权、手握真理的独立大国。我们的国土上没有驻扎一兵一卒的外籍军队，我们的锅炉里烧的全是我们自己的能源，我们的手里面握着的是全世界最完整的工业产业链和最硬核的国防力量。中国的货币怎么定价，那是我们国家至高无上的主权，轮不到华盛顿指手画脚，更轮不到你们在布鲁塞尔开会的几个欧洲破落户来发号施令。当年西方几个国家开个会就能决定一个亚洲国家生死存亡的时代，早就被埋进历史垃圾堆里了。好啦，今天就聊到这儿啦，我是小兰，咱们下期再见。